我相信盘尼西林的故事大家都很熟悉，它是一个偶然的发现的结果。 OK， 那盘尼西林的重要性也不需要我特别强调了，盘尼西林是第一个抗生素。我的演讲具体的内容不是在谈这个偶然性，我的演讲问题具体要谈的是事实上抗生素的概念在19世纪中就已经出现了。那巴斯德在研究这个病菌的时候，他就已经注意到有的细菌可以克制其他的细菌。所以你想想看啊，弗莱明发现盘尼西林是在1928年，从19世纪中一直到1982年，超过60年，为什么没有其他的人发现这件事情？本身就值得这个追溯。盘尼西林是第一个有效的抗生素，那它在医学史上是一个重大的里程碑。从盘尼西林问世以后，基本上我们大概就已经不再受传统的感染疾病困扰。那不过最近20几年，应该是我相信2000年前后，这个问题就已经出现了，那就是3不50，媒体就会报道有抗生素的细菌出现，那我们给它的名字叫做超级细菌。这个样子的问题，那都是我们事先完全没有预料到的。 OK， 这些都叫做意外，不光只是发现了盘尼西林本身叫做意外，可是从另外一方面从学理的角度，我们到现在为止仍然不清楚为什么某一些细菌或某一些维生素会演化出抗生素。事实上在自然界里面生产对人类有用的抗生素的微生物并不多，只集中在极少数的几种霉菌以及细菌里边。所以在自然界抗生素是怎么演化出来的对我们来说仍然是一个谜。我认为解开这个谜很可能有助于我们解决现在大家非常担心的对抗生素有抗药性的那一些微生物的问题。